心无城府者，为人直率；心有城府者，为人多心机。前者就是妥妥的老实人，后者就是妥妥的老江湖。一般来说，老江湖都比老实人混得好，因为他们懂得对付别人，也懂得保护自己。城府这种东西，既有好的一面，也有坏的一面。好的一面在于让人攻防兼备，不轻易被人拿捏；坏的一面在于有城府者擅长算计弱小之人。其实这是不可避免的，在熙熙攘攘的人世间，你不算计别人，别人就会算计你。所以人与人之间的争斗才会永无休止。人在江湖要具备看人的本事，尤其是看透城府高深之人。所谓察言观色，人之城府心性都会通过言语举动表现出来。人有心计，举止明显，城府极深的人会有这些怪异的举动。听国学故事，知传统文化。大家好，欢迎订阅一季说。藏于人后闷声沉默。广东这边有句老话，无声狗咬死人，意思是那些总是大喊大叫的狗都是虚张声势的，不可怕，唯有不喊不叫毫无声息的狗才会在一瞬间袭来，让人防不胜防，特别可怕。看一个人有没有城府，首先看他是否喜欢吹嘘显摆自己。那些总爱吹嘘显摆的人，城府不会高到哪里去，多半都是毫无城府的普通人。而那些有本事却丝毫不吹嘘自己，也不显摆自己，总是藏于人后特别沉默的人，才是真正的老江湖。城府颇深，不好对付。所谓君子藏器于身，待时而动，真正的老江湖都会收敛自己的锋芒，不让别人留意到自己，才能等待时机去做事。诸葛亮是中国历史上著名的政治家和军事家，他被誉为卧龙。他作为刘备的谋士，扮演了重要的角色，为刘备建立了蜀汉王朝做出了巨大贡献。诸葛亮以谦逊、低调和审时度势的态度为人所知，他隐藏了自己的杰出才能和智慧，并尽量不给他人留下过多妒忌和警戒的理由。在与刘备首度见面时，诸葛亮并没有显露出过多的能力和背景，而是装作普通的布衣士人。这种谨慎和低调的行为使得刘备对他产生了极大的兴趣和信任。诸葛亮善于观察和等待时机，他在观察周围的环境和人物，用心倾听并收集信息。他不急于行动，而是等待合适的时机来展示自己的才华和智慧。当刘备求见诸葛亮时，诸葛亮选择了隐身在幕后，以让刘备亲自来寻找他。这种观察和等待的态度使得诸葛亮能够更好地掌握时机，并在刘备需要帮助的时候及时表现出自己的智谋。此外，诸葛亮也善于隐藏自己的意图和行动，他很少公开透露自己的计划和策略，而是选择在暗中默默地筹划和准备。在刘备请求他帮助攻取荆州时，诸葛亮并没有立刻露面，而是选择了在神秘的亮堂和刘备进行了几次暗中的谈话，评估了刘备的诚意和决心。这种隐藏和暗中行动的策略使得他能够更好地掌握主动权，并在合适的时机给出具有决定性作用的建议和军事布局。诸葛亮作为一个古代名人，通过谦逊、低调、审时度势和隐藏行动来展现智慧和谋略，他的行为方式使得他能够在关键时刻发挥出最大的作用，为刘备建立了基业，并留下了深远的影响。这些特点使得他成为了一个值得敬佩和学习的典范。和光同尘毫不排斥。老子在《道德经》中写道，和其光，同其尘。人不论身处何方，都要跟当下的环境、人与事相融合，不要排斥，不要抵触，不要跟别人对 A 干。不能改变环境，那就改变自己。直白一点来说，就是有城府的人环境适应能力特别强，哪怕身处于自己不喜欢的圈子当中，他们也能跟别人相处得特别好，从来不会发脾气。为什么有城府的人环境适应能力如此之强呢？最重要的原因在于他们懂得把握人心，顺着人心来做事，特别理智，而不会意气用事。孟子是古代中国的一位思想家和哲学家，他的思想主张注重人与人之间的和谐相处和道德修养。孟子在他的著作中强调人与环境的相融合和顺应，他认为人应该根据环境和事物的实际情况来行动，不要排斥和抵触，而是寻求与环境和谐相处的方式。他提倡通过理性和智慧来处理问题，而不是盲目的追随个人情绪和冲动。举一个例子来说明，孟子的弟子告诉他，孟子的言辞和言行有时会引起人们的批评和诋毁，然而孟子并不为此感到不安，而是淡然对待。他解释说，他的言辞和行为是基于平衡、合理、道德的考虑，
而他的目的是通过理解和共情来达成和谐，而不是迎合别人的期望或动辄发脾气。他深信人际关系的良好与理性思考和情感智慧密切相关，因此孟子可以被视为一个具有城府和环境适应能力强的古代名人。他懂得把握人心，顺着人心来做事，以实现和谐相处。他注重理性和智慧的思考，不会冲动或意气用事，而是以平和稳定的态度来处理与人的关系。孟子的思想影响了后世，对于理解人性和建立良好的人际关系具有重要的启示价值。情绪稳定，不形于色。常言道，喜怒不形于色，好恶不言于表，悲欢不露于面。喜欢什么，为了什么而生气都毫无明显的神色，爱好什么，憎恨什么，都不会明晃晃地说出来，有什么不幸，有什么欣喜，更是不会轻易显露。也就是说，将情绪完全控制收敛起来，整个人都表现得云淡风轻，毫无情绪的波动，这才是真正有城府的强者。文天祥就是这样一个人。文天祥是中国南宋末年的政治家、军事家和文学家，他在抗金时期以身殉国，成为民族英雄。文天祥以淡定和镇定的态度面对生活中的起伏和挑战，即使面临困境和压力，他仍能保持内心平静，展现出城府和强大的情绪控制力。这种平静和内敛使得他能够在动荡的时代中保持冷静和理智，做出明智的决策和行动。在元朝占领南宋之后，文天祥不幸被俘，被迫赴京受审。然而他在审判过程中的态度表现出对国家和民族的忠诚和坚定，尽管面对死亡的威胁和身临险境，他从容镇定地回应审判官的质问，表达了他对正义和忠诚的信念，以及对元朝统治的抵制。文天祥并没有表现出明显的恐惧或愤怒，而是以坚定和冷静的姿态面对困境。他的镇定和控制情绪的能力使得他在审判过程中传递出一种真正有城府的强者的形象。他表现出了喜怒不形于色，好恶不言于表的特质，将自己的情绪完全收敛起来，展现出云淡风轻的气质，说话有度，滴水不漏。城府深的人懂得在言辞和表达上保持适度，不过度披露个人的情感和想法，他们明白在不同的情境中选择适当的言辞和态度，以达到更好的沟通和理解。这种城府使他们在人际交往中更有掌控力，能够有效地维护自己的权益，避免不必要的纷争和冲突。韩信是中国历史上著名的将领和政治家，在刘邦建立汉朝的过程中起到了重要的作用。韩信以谨慎和精明著称，他懂得在言辞和行动上保持城府，将自己的情感和意图控制得十分严密。韩信的言辞谨慎和克制表现在他对刘邦和其他诸侯的交往中，他明白在这个乱世中保持沉默和寡言的重要性，不过度暴露自己的想法和野心。韩信在与刘邦的接触中十分小心谨慎，不随意暴露自己的抱负和计划，而是透过言辞和行动暗示自己对刘邦的忠诚和支持。他通过控制自己的语言和行为，确保从容和合适地适应各种局面和环境。韩信的城府和言辞之中的谨慎还表现在他处理敌对势力和内部矛盾中，他在暗中制衡和使用策略时，总是能够把握度，不明确表露自己的真实意图。他通过言辞的巧妙和行动的计谋，成功地应对了各种复杂的局势和挑战，保持自己的利益和地位。什么才是真正的会说话？我想有这三点：看破而不说破，蜻蜓点水，看透了这件事的真相也不要说出来，以免惹来是非麻烦。如果非要说，也仅仅是提两句无关痛痒的话，多赞美而少夸己，多点头而少抬杠。领导说要这么做，底下的老江湖既不会抬杠，也不会指出问题，只会赞美领导说得对，很有远见。遇到不好回答的问题，保持沉默的姿态，说话很简单，而沉默特别困难，尤其是情绪化特别严重的人，一遇到什么事都会火急火燎去反驳，这不是聪明的做法。感谢您阅读、赞赏与分享本文，感恩您点点订阅。如果你对此文有何看法或建议，请积极参与留言，与大家一起分享。